那么红酒礼仪呢，很容易被我们忽视，但是其实学习一点红酒礼仪是非常有必要的。即使你不想成为专业的红酒达人，但是在平常 social 或者是在 business 的场合，懂一点红酒礼仪都是有帮助的。今天就想给大家分享八个我觉得最实用的红酒礼仪。第一点呢，就是关于握杯子。握杯子呢，其实要领就是握住这个杯子的杯腿。之前我也经常犯一个错误，就是会握住杯子的上面，那这样子呢会影响酒的温度。最正确的方法是握在中间或者中间偏下一点，根据你的舒适范围，然后你握住这个杯腿就好了。第二点呢，是关于闻酒。这个闻红酒其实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步骤。大部分人在喝之前呢，会打开这个酒，至多最多醒一下，然后就会喝。其实闻酒是喝酒之前非常重要的一步。有科学研究表明，我们80%的感官都是来自闻。一个对菜的记忆，或者是对一个人的记忆，很多时候都是源自于这个香气。那么闻酒的时候，简单的要领就是大家拿起酒杯，然后呢，你如果觉得晃动的话，你怕洒出来，你可以就固定在桌子上，把它这样的放好，然后稍微转动一下酒杯，这样子呢，会有利于这个酒的香味从杯子里面散发出来。然后晃动之后呢，你把杯子拿起来，45度乘45度角，深闻就好了，就是深闻才能闻到酒的这个香味。这个就是第二点，闻酒。第三点呢，是针对女生的，当然如果有男生化妆的话，那这个也针对你，就是我们的唇印很多时候会印在这个酒杯上，就是特别是社交场合，你跟别人 social 的时候，最好对准同一个方向，就假设说我现在要喝这个酒，我就一直喝这个方向的。因为这样的好处呢，是不会整个杯子上都会有这种唇印，这样子不太美观。另外呢，就是你的这个口红印粘在了杯子上之后，你在下次喝的时候带出的也会有一些口红的这个味道。那么为了避免这种你喝到的酒的时候有这种口红的味道呢，在喝的时候就 same position， 就是你对准哪里喝，这样子呢你放下来的时候这个杯子也会比较美观，不会到处都沾有口红印。第四点呢，是关于开酒。开酒呢，基本上大的原则就是要轻声的开。比如说你这里是一瓶酒，这个红酒，我现在要开的时候，我用这种是刀去开酒，就给大家稍微演示一下。你就尽量首先你不要把这个酒对准，别人的方向，尽量是对准自己的方向，然后轻声开，最好是不要发出任何声音。当然除了那种比如说你是节日呀，你开香槟呀，你就是要那种砰的一声制造一个氛围的话，那种除外。基本上开酒大的原则就是要open quietly， 这样呢会比较优雅，也会比较好看。第五点呢，是关于碰杯。碰杯时候呢，大的原则就是要看着对方的眼睛，那么你可以举起酒杯，然后看着对方的眼睛，这点很重要，因为看着对方的眼睛是这个有助于交流，而且另外呢也是一种 respect 尊敬的表示。第六点，关于倒酒。倒酒的时候，那如果是在餐厅吃饭，我们就不说了，服务员会来倒酒。如果是在家里面吃饭，那大家就要注意，你拿酒的时候要拿住这个酒瓶的后半段，就是靠下的位置，比如说这样，然后你去倒酒。这样的好处呢，是不会有太多的指纹留在这个瓶子上，那么客人在喝的时候他会感觉比较干净，比较整洁。关于倒酒还有一个小点，就是先给对方倒，先给朋友客人倒，再给自己倒。
有时候在一些比较 informal 的场合呢，当然就不用在意那么多了，大家都熟了，不需要那么多的礼仪。但是在一些比较正式的场合，那先给客人道，这个的道理就不用多讲了。第七点呢，是在 social 的时候，大家如果看到有红葡萄酒跟白葡萄酒，我的建议呢是选择白葡萄酒。因为红葡萄酒呢，它一般会有这种红的色素，单宁比较重，那么你在喝的时候，你不知道什么时候这个红字有可能会沾到你的嘴边。那为了避免这种尴尬，建议大家就选一个白葡萄酒。最后一点呢，听起来比较好笑，但是真的很实用。在商务 meeting 的时候，比较重要的场合，建议大家千万不要喝醉，因为这个时候很多人都会在，特别是你会有重要的客户，你的老板，还有你会有你的同事。如果喝醉的话呢，首先是有可能会说一些比较重要的商业方面，也许你不应该透露的信息。第二点呢，我不知道第二天你去到 show up 在你办公室里会出现什么样一个尴尬的情况。那么如果是跟朋友家人在一起比较 informal 的场合，当然这个就无所谓了。希望今天的这个八个小的 tips 对你有用。最后，让我们每个人都健康的喝，愉快的喝。希望这些小小的红酒礼仪对你有帮助。下期再见 ，Cheers， 朋友们。